盘点梅西今年必定会打破的记录。随着 C 罗离开曼联，梅西正式超越前者，坐稳了五大联赛历史射手王。目前梅西生涯打进795球，突破800大关更是指日可待。再往前便是追赶 C 罗的824球进球记录。除了俱乐部，梅西的阿根廷队史进球记录也近在眼前。梅西很有可能打进国家队生涯的第100粒进球，那时世界杯冠军加上国家队百球将是一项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荣耀。而最值得期待的莫过于2023年的金球奖评选。随着阿根廷世界杯夺冠，金球奖的悬念也越来越小。如今35岁的梅西很有可能捧起人生的第8座金球奖，如此壮举恐怕难有后人可以够到。生涯末期的梅西不仅收获着奖杯，更是不断的打破历史记录。这样的梅西还有谁能说不是历史最佳呢？